我觉得挺荒谬的，他们这几个人没有表现差的。对，我觉得我真的觉得很荒谬。需要你们从 唱作人中选出 唱作人进行淘汰。哦，怎么这样？对，队长选。这要一点时间吧，我们得讨论一下。对，我们需要时间。大家稍等，大家稍等。天哪，整我们啊！要淘汰的。对，先一定要选。哇，一定要选。我们看有没有撞到的。我们其实经过了很长一段时间的僵局，因为实在是哪怕说出一个名字都是很难的事情。来吧。你明白什么意思吗？你我们直接面对吧。能说什么？可是怎么说什么呀？很长时间都没有说话，也没有一个提议，没有突破。就是你再想下去，你谁都下不了手了，你谁都下不了手了。再想下去，谁都下不了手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我们我